今天整个稀罕玩意儿，响罗哥。哎，今天给你整个稀罕玩意儿。平常你们都说我欺负我哥，今天把这个大的给我哥吃，我就吃小的。放芥末了吧？我放粑粑芥末，谁给你放芥末？谁小小狗的？那我也突然这么好。哎，这么大。嗯。咋吃呗？抠。你咋说？哎呀！哎呀！哎呀！嗯。你俩下手吧，太大了这种。我怎么感觉好像不跟别人的不一样呢？不是抠不出来吗？咬得动吗？牙口好，好几百一个，好难嚼啊，跟橡皮泥一样。假牙被给你蹬掉了，好难找啊。